漂亮叶子的石塔基啊。好，这一批的石塔基叶子很漂亮哈、它的兄弟株在这里，这也是石塔基，这也是它兄弟姐妹哈、这一批是之前我教的后代哈、2个不同个体教出来的，它的叶斑比另外一批好看很多啊。那但是呢，开花还不知道，因为还没有开过。好，这边那至少有漂亮的叶斑，这是比较基本的哈，至少还有漂亮的叶斑了哈。那这个叶斑呢，看起来已经蛮稳定的，不会再变少了哈。那它的兄弟株都叶子都还蛮漂亮的，目前而且它幼年期的时候是整个银叶哦，非常特别的叶子哈。